风吹喜羊羊孤勇队庆祝六一活动现在开始。尊敬的两位老师，亲爱的姐妹们，大家上午好。送去五月的芬芳，迎来六月的时光，我们的心像奔放的花朵，荡起一片片欢乐的海洋。六月是童年的摇篮，是童年的梦乡。六月有童年的沃土，有童年的太阳。今天我们用自己的方式庆祝六一儿童节，只要童心在，人生永远是春天。现在有全体队员起立，齐唱我们是共产主义接班人，有饶老师指挥。
由易中贵姓表演。Thank you.